评价：至高英灵这个造型。这个造型的外观设计，黄金色的机甲配上一双巨型的天然翅膀，有如圣域指挥官，像是天界的守护神。造型都像天使一样圣洁且光明。除了肤色，机甲很帅，但我觉得梅格设计很丑。特效的部分是机甲和人形态都射出天使子弹，天使子弹蛮好看的，但是子弹偏小颗，再加上音效没有变，手感个人很不喜欢，有种打出来的攻击都很僵硬的感觉。机甲扎克特效很普通，很不太明显，但是变身特效超级帅。深夜动画，机甲降下来，展示跳转向正面，每个跳下机甲再跳上左臂，机甲再做出攻击姿势。两人的配合有如机甲也有了灵魂似的，与梅格是天衣无缝的合作伙伴一样。这边的话，梅格按了几个按键命令机甲，机甲不听从指令，把梅格抓下来就起飞离开。但因为翅膀与料的关系，没多久也坠机了。总体表现我觉得非常好。这个造型我主观给它，外观6.5分，特效7分，动画10分，手感4分，CP值6.5。